这是什么？这是美国学生干的。这个怎么回事？来，石头和同学，在老师的带领下，有序离开，不要喷扔走了。快！咱们走吧。怎么回事啊？你们有没有闻到一股酸味啊？初步判断是有人用王水破坏了校名。 苏小小啊，你有没有对学校有什么不满的地方？没有什么不满意的。那我可就直说了，现在啊，校方基本可以确定破坏校名的人就是咱们化学系的学生。啊，真的啊？虽然不能最终定论，但是在揭牌之前，这个校名一直是放在仓库里。我记得大扫除那天是你打扫了仓库是吧？嗯，对啊。 那你都干什么了？就打扫卫生啊。那你有没有看到什么人啊？有，那天我打扫卫生的时候，看见有个黑影进了仓库。哈哈，那这个黑影是谁呀？没看清楚，但我听到声响，过去以后，油漆桶就洒了，害我打扫了好久，都怪你。 苏小小，嗯，这件事情呢，学校各方面都很重视。在进一步扩大影响之前，你再想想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？没有了。老师，如果有什么新的线索的话，我一定告诉你。您只要走进来，没有什么大不了的。 你我共参与，让失学社更精彩。失学社期待您的加入，各位社员同志，跟我往这儿走。呜，当当当当，各位社员们，这里就是我们失学社的办公室。哇，还真不错啊！当然了，苏小小，你还真有闲情逸致，你马上都引火烧身了，知不知道？ 我虽然被叫去问了几个问题，但他们也没说怀疑是我啊。都问你问题了还不够明显啊？小学妹，恕我直言，你被套话了。啊？可是真的不是我错的。按照你刚才跟我说的，再结合我这么多年阅遍中外推理小说的经验，我有了一些判断。各位，请看，这里就是仓库的位置。 这里是教学楼前方的花坛，这里就是食堂，这里就是女生宿舍。我们都知道，防水是一种具有强烈挥发性的化学物品，都是现用现配。从教学楼出发，去到仓库的步行时间为20分钟。昨天晚上，苏小小是5:05去打扫卫生的，晚上8点回到的女生宿舍。期间呢，仓库只有你一个人，而你的鞋上又沾上了跟校名一模一样的油漆。所有的证据 都指向了你，就是你，苏小小。啊？怎么可能？喂，你还嫌事儿不够大是吗？你再这样我们就走了。哎，没没没没，那我从社会派的角度出发，再推理一遍，所有的证据都指向了你。但你说不是你，那这是一场有预谋的栽赃嫁祸，那只能是你的仇人。我的仇人？谁啊？那我怎么知道？小小，你别听他胡说八道。 破坏校名这个事儿太大了，就凭我们三个肯定解决不了。哎，怎么会有我名侦探欧美解决不了的事情呢？那么，请问名侦探欧美，刚刚你所有的推论最后指向了谁？那不是在我还没有证据的情况下推理出来的。景熙，那你觉得我应该找谁帮忙啊？我觉得应该找一个校方信得过的人，这样他说的话才有分量。要不你找费天试试？ 他倒是说过，我如果有事情的话，可以找他帮忙。哎哎哎，这件事儿就包在我身上了。
费天嘛。挂勺。胖哥，胖哥，其他人呢？哦，还没回来呢。我需要你帮我传个话。苏小小呢，急需要英雄救美，需要你们宿舍的费天费大侠余下五点去小吃街赴约。你再说一遍。我给你写下来。好，我一定转达。那麻烦你了，我走了。慢走不动啊。哎，救我救我救我。哎，又输了。这给谁来着？哎，小沈，怎么了，学长？你认识一个叫苏小小吗？认识啊，怎么了？太好，啊，说是他邀请你下午五点去小吃街搞什么英雄选美。选美？啊，不对，是英雄救美。谢谢啊。客气什么呀？不是你叫我来的吗？我？干嘛一直看着我笑？今天你有点好看。我不是一直那么好看吗？对了，你要不先去臭豆腐摊等我吧，我有点事情要处理一下。为什么？哎呀，你快去，你快去，快去，快去。你说你来就来嘛，还给我拿什么水果呀？哦，哈哈，阿姨，近一年来太照顾我，肯定得给你拿点水果嘛。还挺懂事，哎，阿姨，我来电话，我接个电话。喂，欧美，你怎么回事？啊？沈西凌？怎么会呢？那你等我忙完，我把飞天给你叫过去。现在？哎，你别。这样。该怎么跟他说呢？沈西凌，其实我今天约的是飞天。不行不行，他肯定会跟我翻脸的。马上。他之前不是还在生我的气吗？怎么突然来见我了？难道他打算帮我了？业务繁忙啊。没有阿姨，我找。找谁？你又找谁？孩子，不是阿姨说你，你看看啊，我这个小本子上，这，啊这，这看看看看。哎，哪个女生的名字后边没有你？你今天给人家修电脑啊，明天又给另一个女生送蛋糕，你这想谈恋爱也不是这么个想法。不是阿姨，阿姨我没想谈恋爱，大家都是朋友嘛，互相帮忙很正常。我没想谈恋爱就更不行了，任何不以谈恋爱为目的的讨好都是耍流氓，你这样人家女孩子会伤心的，而且你自己也吃亏呀。不是阿姨。好吧，听阿姨劝吧。行了，水果我收下了，下不为例啊。干嘛呀？几个意思？没意思。行了，去吧。出去。还买这么多，吃不完都坏了。就打算吃这回啊？对啊，特别好吃，等我吃了你就知道。我不吃。这不就是豆腐吗？什么题？豆腐变为臭豆腐需要加青矾，青矾容易导致腹泻、肠胃炎、消化不良。炸豆腐的油反复高温加热后，其中的不饱和脂肪酸容易产生聚合物，二聚体跟三聚体毒性较为强。大部分的油炸烤制食品，其中都含有高浓度的丙烯酰胺，俗称丙毒，也是一种致癌物。哎，走走走，把我客人都吓跑了。老板，对不起啊，他不是这个意思，对不起，打扰了。这个都是些水果、干果和仙草，没有化学物质，总可以吃了吧？不过你今天找我出来，到底什么事？哎呀，我又怎么和他说呀？那个，要不你先在这儿排着，我去买份肉夹馍。
回来。叫我出来就是为了吃啊？这还不好吗？这对我来说都是大餐，我的零花钱有限，每次都得攒一周才能出来挥霍一次。每次我都是从臭豆腐开始，然后是肉夹馍、小馄饨、烧仙草，如果钱富裕的话，再来两串大鱿鱼、烤面筋，最好再一杯奶茶收尾。100块钱就能享受法式大餐的标准，卡路里都超3000。你还真是泼冷水界的第一名啊！倒也不是不行。啊？陪你吃。今天排队的人还挺多的啊。甜菜吃过了，接下来该吃我的主菜了。大柱，我知道你又要说不干净了，没关系，你可以去那边等我，我自己买。要不这样，你去那边给我买两杯奶茶。行吧。老板，多刷酱少放辣椒啊。好嘞。小小学妹，你在这儿啊？学长，你嘴弄脏了，赶紧擦一下吧。嗯，我刚叫你，吓到你了吗？没，我就是没想到是你。不是你叫我来的吗？不是我，还有谁？我以为你不会来了呢，没想到欧美学长还真把你叫来了。等久了吧？没有没有，你来了就好。你要吃什么？我请你。你叫我来，就是为了请我吃东西啊？学长，我其实是有事情想找你帮忙。好，我帮你。我还没说什么事儿呢。无论什么事情，我都帮你，这是我之前答应过你的。可是这件事情不是小事儿，就振云变成真二那件事儿，你知道吧？嗯。大扫除的时候，存放校名的地方是我打扫的，学校就怀疑是我干的。但是你要相信，真不是我干的。但是我又找不到什么别的证。我相信不是你，只不过这件事有些棘手。这样吧，我先帮你探探口风。真的？真的。你这儿要不还是擦一下吧。苏小小，奶茶喝不？西陵，你也在这儿？对啊，他叫我来的。是吗？这么巧啊。小小学妹，你叫西陵一起。那个，我突然想起来，我肚子疼，我先走了。哎，姑娘，你在天板上。哎，别跑啊，还没给钱呢。总共30块05毛，给你们打个折，30。你俩谁是他男朋友？还差结一下。苏小小真的同时约了沈西和飞天两大帅哥，我好羡慕。有什么好羡慕的呀？心思不放在学习上，难怪基础那么差。哎呀，你俩还敢跟他一个宿舍啊？你们没看校网帖子吗？你是说他们的三角关系吗？什么跟什么呀？我说的是破坏校名的真凶，就是你们宿舍的苏小小。不会吧？苏小小她邮寄的照片你们没看到？据可靠消息称，校名是被王水破坏的。王水，你们不害怕？哎，你别乱说话，学校还在查呢。这么明显了，还需要查吗？你有证据啊？这还需要什么证据啊？照片都被拍下来了。之前因为这件事，全校都在怀疑是咱们系的人，结果果然是。现在当着全校人的面出了这么大的丑闻，我估计肯定得被开除。你信吗？什么？你刚才说的话。我也没说我信。大家都这么说啊？大家说的就是真的了吗？我也只是听说，是吧？况且只是在闲聊，没必要这么较真吧？但有人会当真。安静，上课了啊！今天我们是讲金属键，大家把书翻到。老师，入座吧。
看到33页，金属键。周期表中1/4的元素为金属元素，其中呢就是有一个钠，是吧？还有一个锂。请苏小小、沈西玲同学来一下校长办公室。哎，我怎么又摊上事儿？干嘛？苏校长，浓盐酸和浓硝酸铵体积比3:1的混合物是什么？什么东西？高中化学。我现在哪有心思想这些啊？你就是因为想的太少，才会总摊上事儿。沈西玲，我呢从来没有指望你能帮我，你至于那么冷嘲热讽的吗？说不定人家就是冲着你来的，我只是替你背了锅。冲我来的？肯定就是。对了，那天本来应该是你打扫仓库，看你整天脸臭脾气臭，肯定得罪了人，自己都不知道。反正我要是洗不清嫌疑，你也别想好过。还不走啊？老师叫的可是我们两个人。找你们来是因为有事情想向你们求证一下，想必你们应该很清楚是什么事儿吧？嗯，校名的事儿。校名被毁，影响十分恶劣，而且正值我校百年庆典之际，这件事情的发生几乎毁掉了我郑云师生百年的积淀。这件事情的性质你们应该很清楚吧？校长，真的不是我，我发誓。我对振云也是有感情的，我不可能干这样的事儿。沈同学，按照原来的计划，是不是你去打扫仓库，苏同学打扫花坛周围？为什么换了呢？学校应该没有禁止更换打扫区域。是没有禁止，可目前出了事情，就必须要搞清楚。沈同学，你还记不记得仓库里都有什么呀？校长，你不用套我话，我没有进过仓库，更不会知道仓库里面有什么。校长，这事儿真的跟他没关系，是我主动提出要跟他换的，是我嫌打扫花坛太麻烦，所以才把锅甩给他的。但是我也没想到事情会变成这样。原来是由沈同学负责打扫仓库周围的，你这么肯定不是他，难道是你吗？不是不是，肯定也不是我。学校是不会凭空怀疑任何一位同学的。你知不知道溶解校名用的是王水？我们收到了一封举报信，说是在打扫卫生的过程当中，有一位游泳队的女生去过实验室。什么？我没去过啊。游泳队是不是只有你一位化学系的女生？是。打扫仓库的人是你，鞋底上沾着和校名相同油漆的人是你，现在再加上这种证据。但证据也不一定可信啊。校长，真的不是我。你要相信学校，学校老师一定会把这件事情调查清楚的，不会冤枉任何一个学生。苏同学，我们已经联系了你的家长。啊？校长，大致情况我了解了，小小给学校添麻烦了，但是我还是希望学校能继续调查清楚。这点你放心，我们校方一定会本着负责任的态度，慎重调查此事的。找您来呢，就是想跟您先打一个招呼。一经查实，如果这件事情真的是苏小小做的，恐怕他以后就不适合再做我们郑云的学生。您说的对，如果是我家孩子干的，我们绝对不逃避责任。但要是现在这些证据就要开除他的话，是不是不太合适哈？妈，真的不是我。你要相信学校，相信老师，校长都说了，一定能调查清楚的。是，你母亲说的没错，学校一定会把这件事情查个水落石出的。哦，等等等等等，妈，妈你快，真的不是我干的，妈，你现在知道疼了，你就不能安安生生上个学，非得搞点事儿你就高兴了是吧？妈，怎么连你也不相信我？真的不是我干的。我知道不是你，你没这个胆儿。那你还揪我耳朵？我教训你是因为你被人欺负了，我辛辛苦苦把你养这么大就是被人欺负的。你看看你这样子，你可怜兮兮的，不是你就不是你，想办法证明自己不就得了？我那不是被你给吓的吗？
行了，赶紧想办法去。妈这么辛苦供你读正云，就是让你在这儿给人欺负的。妈，你放心，我一定会想办法证明自己的清白的。好了，我跟你说，不能因为这件事情影响了你自己的学习。咱们不蒸馒头争口气儿。我回去上班了。妈，妈，我错了。西陵，我听说校长找你和小小学妹去谈话了，没事吧？她可能会被开除。确定是小小学妹做的吗？不是的。浓盐酸和浓硝酸铵体积比3:1的混合物是什么？什么东西？王水，她不会呗？不会。你的意思是小小学妹她不会做这种事情？单纯的不会。现在出现了一封举报信，说苏小小在打扫过程中去过化学实验室，这明显就是指向配王水这件事。那有人看到小小学妹去实验室吗？这么说来，这封举报信肯定有蹊跷。西西，我尽力了。不管我怎么说，校长就是不愿意让我看举报信。我就说嘛，当时应该让我出马的。我就说直接去要肯定不行。那不能直接要，还能怎么样？你也是来要这封匿名信的？对。飞天哪，你一直是我们镇云优秀学子的代表，这件事情跟你没关系，别瞎掺和。我知道，但我相信苏小小，所以校长，请您能把这封信给我吗？出于对保护这位写匿名信同学的角度考虑，不能给。那您能给我看一下吗？这封信的内容很关键，我相信还有其他细节可以证明不是苏小小。细节啊，教务处、保卫处、校办对这封信都有过深入的研究，不会遗漏什么的。苏小小说她没有去过实验室，如果她说的是真的，那么突破口就在这封信上。相对于学校，你更愿意相信苏同学是吧？校长，我不是这个意思。这封信背后是一个学生，苏小小也是一个学生。那您既然说不会偏袒任何一个人，那我们就不能错漏任何一个细节。嗯，好。信可以给你看，但仅限于这个办公室。好，谢谢校长。今天就先到这儿，记住啊，用过的器皿一定要处理干净了再走。下课。苏小小呢？心虚不来上课了吗？老师找他了解情况。老师都找了他几次了解情况了，我看就是他，没错了。哎，沈西凉，你以后和谁一组呀？要不我跟老师申请，咱俩搭档吧。相信啊，我们俩一组，实验的准确率会更高。啊，那我怎么办？要不咱俩？我有搭档。不好意思，让一下。那你看，我还是得跟我搭档。什么叫做新欢不如旧欢？
经过多方打听，这次百年校庆，我们学校的新校牌是由文化界的一位名人专门写，所以分量格外重，而且真二大学传得满网飞了，影响不是很好，还被许多人笑了，校长很生气，后果非常严重。学校也在各方面了解情况，一定要追查到底，但是所有的线索都指向了你，现在的情况对你很不利，我们得抓紧了。感觉我能在学校的时间已经不多了。小雪妹，我们是学校的大门，会永远为你敞开，就算你以后回不来了，我也会给你留把钥匙，这样你想回来的时候也能回来看看。你怎么说的小小好像铁定会被开除一样，又不能发挥点主观能动性。提前认清，及时止损吧。唉，要是有奇迹出现就好了。大臣，沈西凌，你怎么来了？你们还没找到线索吗？怎么，你是来嘲笑我们的？我也被怀疑了，你觉得我还有闲心笑话你吗？难不成你还是来帮我们调查的？不是吧，你真是来帮我们调查线索的？你有那么好？既然如此，那我们就一起调查吧。就是，有你参与，我们一定可以找到真相。好啊，那咱们开始吧。你们都有什么线索？不是吧，你那么容易就被拉入伙了？为什么？这事儿太烦了，整天一大堆人来问我，不早点解决我会被烦死。我就知道。怎么样，拿到举报信了吗？没有，校长他不肯给我，只是给我看了一下。那还有什么线索吗？单纯从信上来说没什么问题。信上怎么写的？信上只是说看见一个女生背着游泳队的健身包走进了实验室，其他的也挑不出什么问题啊。你的意思是有可能是苏小小？没有，我的意思是说也有可能是别人看错了，我们再找找其他线索。你这个就是游泳队的健身包？对啊，这是游泳队的健身包，上面没写着游泳队三个字啊。那个拉链上有一个徽章，那是游泳队配的。一般人很难发现这个包是游泳队的。对啊，这么不明显，是不是可以说明举报人在说谎？对啊，那咱们是不是可以去找校长了？这明显就是在诬陷我们。当然不能，举报者完全可以反驳说他特别熟悉游泳队。那你提这个包干嘛？确认一下，你现在可以详细告诉我你在仓库看到了听到了什么。大卫，队长今天不上了？他心里乱着呢，别烦他。啊，还有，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别叫我大卫，叫我戴维。OK。好好练。油漆，苏小小说他收拾了地上的油漆，但全程没碰过小明。请进。
张主任，我有些事情想请问您。你是？我叫费天，是金融系的，我正在调查苏小小和校名破坏的事情。校方的定论出来之前，我不能判断是任何一个同学干的。如果你是问这个事的话，那请回吧。不是的，张主任，我有证据，我能证明不是苏小小。张主任，这种油漆彻底干掉大概要多久？这是快干期，4到6个小时就可以干脱了。张主任，您看这个，您应该还记得，在校名揭幕的时候，您手上沾到了校名上的油漆，可是仓库里的油漆您也说了是快干期。当天晚上，苏小小打扫完卫生就回到了宿舍，没有再去过仓库。如果真的是苏小小干的，那在校名揭幕的时候，油漆应该早就干了才对。您的手上怎么可能沾到油漆呢？是哦，你说的没错，我是苏小小的化学老师，他不太可能调配出这种强酸的溶剂的。所以，苏小小他肯定是被冤枉的。好吧，我会去跟校长反映这个情况的。但愿凶手一走就想陷害。你就不能盼着我点好啊？不是，你说你是追着黑影进去的，然后就看到了倒在地上的油漆人。对啊。然后校名上也有油漆，你觉得是为什么？赤裸裸的陷害啊！变聪明了呀？那是。对，只要你打扫油漆沾到油漆，就会跟校名上面的油漆产生强关联，油漆就会成为你破坏校名的证据。但你是临时跟我更换的区域，陷害你的人不可能连这点都预料到，所以，喂，他们真是太坏了。所以陷害你的人应该是准备了别的证据，这就是我们的线索。啊，厉害呀，小沈同学！啊不，大神，你就是最强大脑。这才是推理。那我们还等什么？去找你说的线索啊！还需要再等一下。对了，有铲子吗？啊，这个可以有。如果我没有猜错的话，应该就是这儿，苏小小原来打扫的区域。挖吧。挖？线索在地里啊。那我们动手，你干嘛呀？我负责动脑。挖不出来你就死定了。快挖吧，快挖吧，等会被人发现可不好。放心，被发现了吧，我来扛。这种事情怎么能女孩来扛呢？当然是男人来扛了。挖吧。90两至今，约喝约年轻。我跟你说啊，马上校庆了，你要是因为喝酒耽误事儿，我可保不了你。有发现？哎，这是什么？是消失的校名啊！嘘，好像有人来了，拔不出来就赶紧埋上。完了完了完了！哎，谁呀？快跑！哎，快点！小姐，别打扰啊！别打扰！干嘛？哎，住！干嘛你们呢？快点！怎么还跑？快点！快！快点！别追！快点！别跑！你们！胖子，你追那俩，我去追那俩。哎，你站住！快快快！你跑什么？不跑他们就被抓了。跑了就是做贼心虚，不跑他们就是研究小组。说些话的还真是一套一套的。快点出来！赶紧出来啊！
衣服，快点儿。看什么看呀、啊？你什么你啊？没见过谈恋爱啊？没见过谈恋爱。不是，我问你俩，看见有人从这跑过去了没？没有。啊？有。哎，你这手上哪都是土啊？你还没跟我说清楚呢，你看见你前女友跑什么？怎么回事？啊？说话，说话呀！你们俩是不是还有联系？啊？我是啊，不是我问你俩到底有没有？现在就给我打电话，打电话说清楚，免提。水果收到了吗？什么玩意儿？别再打电话来了。好呀，你还给他送水果？你当我死了吗？你是个有女朋友的人哎！今天跟我说清楚，你不说清楚你死了。他们俩是从这边跑了吗？对。你们站住！静熙，下次再演戏千万要提前告诉我一声，我实在是跟不上你的节奏啊！你得学会接住戏。我和锦溪坐。你们俩怎么了？没怎么，先聊正事吧。那个，没想到今天还真在花坛里挖出东西了，还是孝明。嗯，说明凶手一早就想要用花坛里面的孝明来陷害苏小小，但没想到我们临时更换了卫生区，所以他不得不使用油漆这一招。举报信也是后来写的。花坛里面孝明消失的部分一直没有出现，本来就很奇怪，所以我才到花坛。大神，受我一拜。沈西凌，你考虑写推理小说吗？你不当编剧可惜了。嗯。我就说嘛，那个人肯定就是那天我在仓库里看到的人影，但是当时我也没看清楚是谁，别人也不相信我，现在终于真相大白了。那这个人到底是谁啊？答案已经有了。请苏小小速到校长办公室。请苏小小速到校长办公室。啊，大神。沈西凌，你听到广播了吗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就是啊，苏小小怎么又被叫到校长办公室了？她不会又要被开除吧？乌鸦嘴。到底怎么回事啊？难道是你推理错了吗？所以做这件事的人到底是谁啊？我昨晚就说过，指认真凶还缺少关键性的证据，不过苏小小不会有事。真的吗？真的。张主任给你作证了，你可以回去上课了。真的吗？我不是在做梦吧？我还以为叫我来是要处置我的。苏小小，你呀、啊、要感谢飞天同学，要不是他想到了油漆这条线索，也没办法证明你的清白。飞天同学还真是细心，注意到了在揭幕仪式的时候油漆没有干，这样的话泼油漆的时间肯定就是在当天上午6点以后了。这个时间段你一直和同学们在一起，自然就不是你泼的了。对啊，还多亏了张主任的帮忙，不然我也没办法确定。谢谢张主任，谢谢学长。我终于和这事儿撇清关系了。啊，速干起，我明白了，泼油漆的人是张主任，在给孝明揭幕的一瞬间，张主任把油漆泼出去，就跟柯南七中一集的密室杀人案是一样的。我用脚趾头想，我都知道你说的话没有一个字是对的。你这是对柯南有偏见。我说的对吧，大神？总之，现在可以证明苏小小不是泼油漆的人。对，我就是这个意思。那现在的意思是？小小已经可以洗清嫌疑了。没有，单凭油漆只能证明他不是泼油漆的人，而不能证明他不是破坏校名的人，还需要更多的证据。那我们就按照你说的去做了。
大喜讯，特大喜讯，我终于洗清嫌疑了。啊，那我们还没行动呢，这件事就跟你没关系了。多亏了飞天学长还有学校老师的调查，证明了不是我干的。啊，那太好了，这件事跟大婶所预料的是一样的。既然已经洗清嫌疑了，我们是不是就不用白忙活了？大婶，你的大招还用吗？大招？沈西凌，你想到什么？这是？这个呀，这个是诗学社之前的 logo。这个和你的大招有关吗？没有。哎呀，算了算了，反正我已经洗清嫌疑了，管他什么大招呢。学校找到破坏校名的人了？没有啊。只要一天没有抓到破坏校名的人，你就还是有可能会背锅。啊！我要是再被联系家长，我妈肯定会打死我的。是啊，沈西凌，咱们得彻底帮小小洗清嫌疑啊。嗯。大家按照我说的去准备吧。好。准备什么啊？那我呢？你还有更重要的任务。哦，更重要的任务。你找我吗？嗯。你好像很久都没有单独找我说话了。心怡，苏小小，你跟她很熟吗？又是她破坏校名的事儿是吗？因为我确信，这事儿不是她做的。不是她？那你知道是谁了？大概吧，不过。已经找到了被融掉的那部分校名，还有油漆，也是很重要的证据。过不了多久，应该能找出作案的人是谁。如果那个人能够主动承认的话，我想学校应该会网开一面，从轻处罚。飞天，你就是这样，自以为对大家都很好，可到头来害大家受伤的都是因为你。一定是故意。我一个化学小白，还让我去化学实验室找东西，我能找到什么？哼！又没带钥匙。喂，飞天学长。啊？哦，那我去那里等你。你啊，这回跑不了了吧你啊！不是我，就是，我就知道，昨天晚上你们几个不知道在这鬼鬼祟祟的干啥呢？我估计你今天还得来。哎，瘦子，还别说，你想着法还挺管用，还真逮住人了。我看你兜里搁这挖啥呢？看，哎，这不是小明吗？这个。啊，原来你就是来找这个东西的。哦，小明，是你破坏的？不是，都是误会。我啥误会呀？昨天你们几个就在这儿呢，今天你还想糊弄我去？没门儿！哎，瘦子，小明啊，这回咱俩可立大功了。走走走，找学长去。走走走，哎，站住！站！你怎么想跑？你们真认错人了。就闭嘴！我告诉你。你真想今天啊，甭想糊弄过去了啊！有啥话见着校长再说。走，我是站在正义的一方的。别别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我被抓了，快来校长室救我！撑着，我是21世纪20年代新生侦探，凭借着非常敏锐的判断能力和观察能力，
我一下子我就知道这个孝明他埋在哪个滑潭哪个坑的。作为21世纪20年代新生侦探的我，凭借着非常无与伦比的冒险精神，我拿着铲子，我一下子就往那个滑潭，咕咕，老实点，哎，说说吧，为什么要破坏孝明？校长，我没破坏孝明，都是误会，误会。你这都是人赃并获了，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我没狡辩，孝明不是我破坏的，我只是孝明的搬运工。而且校长，你看我的面相，天庭饱满，那个方圆，鼻若悬胆，口大如拳，我怎么像是偷小？能请他说重点吗？你说重点。重点就是什么化学这方面我不太懂，王水、黄水、沉水这什么呀，我不熟。那行，你就告诉我，你是怎么知道孝明埋在花坛里的？这总行了吧？啊，校长，你应该知道我们学校有个叫做失学社的社团，专门帮助同学配合学校调查事件的。鄙人就是这个社团的社长欧美。我们社团呢有好些个成员，我们这些成员特别喜欢吹。说重点呐、啊，重点明白吗？重点就是孝明埋在花坛底下是我们推理出来的。推理。推理啊！我是在问你是怎么推理出来的，校长，不知道你知不知道柯南？你说重点，校长，我知道他们失学社，他们那几个人都是一伙的，要不然我把他们几个也给您叫回来。可以，叫过来吧。哎，不可以！你又干啥？校长，在您让他去找他们之前，让我给你讲一个柯南的密室杀人案的故事吧。在给你讲故事之前，我想喝口水，好渴。什么？这些都是他做的？嗯，我和心仪在篮球社共事了3年，他真的不是什么坏人。你能给他一次机会吗？让他道个歉，我觉得这样还能争取一个从轻处罚的机会，最起码他不用被开除了。小小，你怎么了？学长，你知道他是在陷害我吗？我知道。那你还要我帮他？小小，我真的明白你的心情，让你去帮助一个陷害你的人，对你来说真的太不公平了。可心仪他不是什么坏人，我相信他现在肯定也很后悔，你给他一次机会，让他给你道个歉。我不想原谅他，他这是把我摁在地上往死里摩擦呀。小小，求你了，拜托了，看在我的面子上，你就原谅他一次，我保证绝对不会有下次了。好吧，学长，我答应你，可是你要知道我真的不可能不生他的气，我只是因为你帮过我，所以我给他一天的时间，如果他主动向学校承认并跟我道歉的话，我也许会原谅他，但是如果过了今天，那就对不起了。太好了，小小，真的谢谢你。谁让你是我的救命恩人呢？那失学社的人怎么办啊？他们正在找证据，我这就给他们打电话。好。喂，沈西凌，我已经知道陷害我的人是谁了。你在失学社等着，先别继续调查了，我们这就回来跟你解释。我们。沈西凌，哎，哪儿去了？景熙失败，欧美被抓，苏小小叛变。叛变？那校长是找我。我哪儿叛变了？学长，他们去校长室了，咱们赶紧去吧。好。柯南也非常疑惑，凶手是如何掩盖罪证，又是如何逃脱密室的呢？校长，唐氏，你终于到了。校长，我认识他，他也是失学社的，谁知道是不是一样的套路？校长，我们知道破坏校名的人是谁了。谁啊？他就是沈西凌。校长好。
苏同学，你来又有什么事儿啊？打扰了校长，我借手机的应用。不是吧？我还得继续啊。想必校长现在也心痒痒，想知道柯南是如何找出嫌疑犯的。把校长请坐，让我来为您解惑。那个沈西灵，飞天学长说他已经知道真凶是谁了，他希望咱们能不能先不要指认新一学姐，再给他一次认错的机会。苏小小，差点被开除的人是你，你忘了？我知道，沈西灵，我有我的理由，这件事儿你就先别管了。苏小小，想做好人也要看看时候，他从来就没有想过想要主动承认这件事情。西灵，我和心仪在篮球社共事了这么多年，他作为篮球社的经理，其实他本质并不是个坏人。你什么时候知道是他的？这个你就先不用管了。你是从举报信的笔迹看出来的，你不可能不认识杨心怡的笔迹。这件事情我会如实告诉学校，杨心怡也应该得到她应有的惩罚。喂，老师，校长办公室。好，知道了。你们凭什么说是我干的？化学系的打扫区域是由你负责分配的，你从一开始就想利用花坛里面的校名去陷害苏小小。但是没想到吧，沈西灵和苏小小临时换了地方，花坛里的校名没有用，于是你想了别的办法。油漆只是障眼法，为了让苏小小和校名产生新的强关联，你在确认苏小小沾到了油漆之后，才把油漆泼在了校名上。就算你们这么说，那天晚上我一直和朋友们在一起，有照片为证，你们可以去调查，我根本没有作案的时间。因为泼油漆根本就不是那天晚上的事，而是第二天早上。你恐怕还不知道那些油漆是速干漆吧？如果是晚上泼的，第二天早就干了。就算苏小小真的是被人诬陷的，但也没有证据证明就是我吧？学校不能就这样偏听偏信吧？沈同学，你刚才的分析呢，确实有一定的道理。但不管怎么说，目前来看还没有足够的证据证明所有的一切都是杨同学做的。校长，我们已经找到证据了。证据？等着啊。再打一遍，再打一遍。你们根本就没有证据。校长，这两个人平常和苏小小关系很好，但也不能为了洗白苏小小就平白无故的诬陷我吧。既然你说不是你写的，那麻烦请你写几个字证明举报信上的笔迹不是你的。校长，我借一下纸和笔啊。啊，肖同学，你就写一下吧。如果真的不是你做的，最起码这样可以证明你的清白。
不用担心，我们会找笔迹专家来验证，不会冤枉你。就算举报信是我写的，也没有证据能证明这件事就是我干的。沈西凌，证据来了。信就算不是你写的，但你衣服里面的油漆好像没有洗干净。你们偷我衣服？下次处理油漆，我建议你使用10%到20%的氨水，或者是2%的硼砂溶液。不过，已经有人找到了被溶掉的那部分橡皿，还有油漆，也是很重要的证据。学姐，英语4-6级培训班了解一下。学姐，英语4-6级培训班了解一下。不用了。啊，学姐，我们这是正规机构，老师都是有丰富的教学经验的。我4-6级都过了。学姐，你就帮帮忙吧，我这也是有任务的，你就登记下名字，凑个数就行。学姐，我实在是走投无路了，我今天必须登记满10个人的信息，你就帮帮我吧。要不我帮你洗衣服。你别碰我衣服。学姐，你好有品味啊，这不是那牌子的最新款吗？既然让你买到了，我保证帮你洗得干干净净，你再考虑一下吧。我都说不用了，请你出去。好吧，不好意思啊，学姐。校长，油漆是我不小心蹭上的，最近学校到处都在翻新，我根本没注意。就是你想出风头，引起费天的注意，想趁机接近他。你说什么呢？我哪有这样？你别冤枉我。秦怡，你怎么到现在了还在狡辩？费天，你为什么总是帮着他？从上大学起，我们两个就在篮球队共事，那个时候我们出双入对，所有人都以为我们是一对，就连你那些粉丝都默认了我的存在。我以为我们就快要在一起了，可结果呢，突然来了个苏小小，她还成了你的绯闻女友，她凭什么？我校长，我看事情已经很明朗了。这样，其他同学可以先回去了，梁同学留一下，你的辅导员马上就到，至于怎么处理，校方会给出一个妥善的方案，回去，啊。哎呀，这回我们失学社可在学校面前露了脸，你们说我们失学社配合学校解决了破坏校名这么大的问题，学校会不会给我们失学社表彰啊？如果到时候学校给失学社表彰了，没有你们，哎，可不怪我不够意思啊！现在就有一个非常好的机会加入失学社，朋友们。闭嘴！你没看到大家心情都不好吗？我心情挺好的。我先回去了，篮球队还有事。上课真不怕人言可畏啊！这说破坏校名的不是小小吗？他怎么还敢？你怎么这么说话？他们要说就让他们说去，反正破坏校名的真凶已经找到了。找到了谁啊？到时候你们就知道啦。啊！马上上课了，做好上课的准备。喂，你到底有没有听课呀？酒精灯是这样灭的。我不知道嘛。你连这都不知道，你到底有没有认真听课？你能不能像个正常人一样带个脑子？好啊你，你说我不是正常人是吗？你以为你就正常吗？至少我不会犯那么低级的错误。低级？
你是觉得我要给你道谢也很低级吗？我没那么说。你刚才就是这个意思。你不可理喻。你才不可理喻呢。吵什么吵啊，坐下上课了。今天的实验啊，一步都不能错，不然呢就会有危险。小小，不要搞这么僵嘛。那以后我们怎么一起共事啊？什么意思啊？我已经邀请了沈西凌参加我们师学社，不过我还没有答应。你确定你要招这种正常人啊？你要找这样的正常人呢，我就退社。哎，别，不能退社啊！星星，我是因为小小来的，他走了，那我也不待了啊。虽然我觉得沈西凌也没有错，但是我肯定站在小小这边。欧美啊，学校的规定你是知道的，你这个社团呀，问题有很多。你说你现在连四个社员都凑不齐，他怎么能成为一个社团呢？哎，你听说过哪个社团他只剩一个光杆司令的，对不对？这样吧，你呢凑够你三名社员，你再来找我签字儿。哎呀，完了！本来只差一个人，现在只剩一个人了。经学校调查核实，化学系学生杨某故意使用油漆破坏校名，该行为严重违反了学校的管理制度，影响了学校名誉，也在全校造成了恶劣的影响。经校领导开会决定，对该学生作出开除学籍的处理，希望广大同学们能引以为戒，吸取深刻教训。你总是这样，总是对大家都很好很好，可你知不知道，有的时候你对别人好也是一种伤害。如果你真的想为大家好，学会拒绝吧，或者只对一个人好。去图书馆啊！哎 ，Hello， 不是跟你说了不让你来了吗？阿姨，你条儿给我，我帮你扫吧。哎呀，不用不用，落枕了。神儿还挺好使。我呀，从小就有个绝活，就是帮人按摩。阿姨，您试试啊。哎呀，不行不行。哎，试试试试。哎，你可拉倒！哎呦，这不能使劲，我这哎。怎么样？哎呀，哎，你别说，还挺舒服。那是啊，我这是从小练的专业手法。阿姨啊，哎呀，我呢是师学社的社长，我们社团呢主要负责事务招领和学生后勤保障。要我说呀，您这脖子这问题也得归我们管。切，就你嘴甜。行了，说吧，今天又找哪个女孩？我想找锦溪。同学，去二四八教一下锦溪。啊，别停啊！哎哎哎！哎呦，再往上一点。哎，这儿。就对对对，就这就。别人呢都说老师累，要我说呀，宿管老师是最累的。你可不是吗？天天还跟你们着急上火呢。我自己弄一上午了啊，一点没缓解。你别说你还真有两下。我是专业。哎，锦溪，找你的。行了。有事说吧啊，说完赶紧走。嗯，谢谢阿姨。有话快说。锦溪，花你喜欢吗？我没花瓶。我准备。欧美，我们的关系不是能送花的关系。你说的有道理。你想吃饭吗？我带你去吃个饭吧。我智齿疼，不吃了。那我们去，我们去。欧美，我告诉你，别再拿你那些骗小姑娘的招数来哄我，没用的。说吧，
你到底想干嘛？你们两个能不能别退出视学社呀？我听小小的。哎，你让我把话说完呗。说，这又是什么？别告诉我又是你。你需要帮忙吗？我们是视学社，专门帮助其他同学的。那麻烦帮我把这个扔了吧。咱俩第一次见面的时候，你就让我帮你把剧本扔了，这么好的剧本，我怎么可能忍心扔啊？明知都说你想拍一个自己的作品，我就帮你改编了一下。现在是一个微电影的体量，我也帮你把演员找好。这孩子终于开窍了。啊，要四个人才能成社啊，社长你怎么不早说啊？不过以你的人脉关系找到人入社应该也不是什么难事儿吧？以他的人脉关系才难吧？不是这样的，我对我的社员是要严格筛选的，所以每次招新的时候我们都按照高标准严要求去筛选我们的社员，现在只是招到你们两个人。那恭喜你，招到了镇云最棒的姐妹花。啊，对，所以你们能不能不退社？我是没问题啊。嗯，我也还好啊。不过这第四个人，我想要沈西林。沈西林这样的侦探人才，如果不加入我们师学社，是我们师学社的损失，也是人才的浪费。反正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。你要不要这么深仇大恨啊？你们宁愿抛弃我也不愿接受他、啊、谁给你的自信啊？抛弃你和接受他我们需要犹豫吗？社长，你知道他为什么要帮咱们视学社解决问题吗？他就是想让咱们来衬托他的高智商，好满足他那高高在上的学霸心态。沈西林不是这种人吧？你别看我，我不知道。嗯，那我也不信。沈西凌冷是冷了点，但是人品应该不差。你还真别不信我，他根本就看不上咱们师学社。那我们就打个赌。打赌？对啊，小小学妹不说沈西凌看不上我了吗、嗯、那我们就赌这个。赌注是什么呀？如果沈西凌真的参加了师学社，你们俩不管什么原因都不能退社。那你要是输了呢？我要是输了，在大学在校期间，我给你们俩当牛做马，包了你们一年的饭钱。成交。社长，这回你恐怕要掏腰包了。谁给你的自信？我们的胜率是五五开。沈西凌同学说过，他不参加任何社团。哼，没有我欧美解决不了的问题。哎，沈西凌，你的化学笔记可以借我用一下吗？不行，我自己还要复习。嘿，同学，帮忙把球丢过来一下。你自己去。同学你好，你知道法律系怎么走吗？不知道。同学，不要急，路在那边。谢谢。哎，学弟，今天废天晚归，你方便回来帮我带个饭吗？不方便。有事？没事。你看，连开口都开不了吧？我是没有机会跟他开口嘛，但是我虽然没有开口，不过我给他留了纸条。他的眼睛都要翻到天上去了，你确定他能看到留在人间的纸条吗？就是呀，欧美，我劝你啊，还是去路上随便拉个人凑数吧。沈西凌啊，看来是行不通的。你们就不要再打击我仅剩的一点点的坚定的信念了。
我看你还是不要想太多了，沈西凌能加入那是奇迹，而人生哪有那么多的奇迹。欧美学长，我要入社。苏笑笑，谁说人生没有奇迹？我以为我的职业生涯已经达到了终点，没想到沈西凌把我拉回了20年。我宣布我们师学社四人成社。组长，你是参加什么社？哎，阿深，干嘛一直盯着我啊？你不看我怎么知道我在看你？我。你怎么不走啊？想帮我收拾实验室啊？说，你到底为什么要加入师学社？因为兴趣。我才不信你什么兴趣呢！你在课堂上碾压我还不够，还要让我在师学社为你做陪衬啊？如果我要碾压你，刚刚做实验的时候我就不会帮你加活性炭了。活性炭？有要加吗？哎呀，不管。你说你到底为什么要加入师学社？我是真的对师学社感兴趣。真的？毕竟有我感兴趣的东西。什么？没事。你不回去啊？那帮我一起收拾。游泳队呢？还要训练，大家各收各的吧。哎，我也是服了你了，你总是能一次次把自己弄伤。今天实验有浓硝酸，浓硝酸会和多种化合物产生剧烈反应，直接加水会爆炸，很危险。这次还好是试管，要不然就危险了。对不起，我不知道。不知道就要想办法知道，不能马虎。这不就是学习的目的吗？是，学霸。要让他知道我晕血，估计会笑死。自己擦。哎，我看不见，你帮我擦吧。喂，你往哪儿擦呢？脖子啊。脖子在这儿，又不在这儿。沈西凌，你故意的吧？我都已经受伤了，你还这样？我干嘛了？你回宿舍让景熙给你擦。你这人怎么那么不绅士呢？从孝明事件以后，学长都不怎么笑我。不行，那件事情我也有责任，我必须让他重新开心起来。毕竟他还是我的救命恩人。学长，学长，小小，你确定要那么练吗？会拉伤的吧？没事。学长，你是不是还在因为心仪学姐的事情难过啊？没有，我没事。可是你看起来，学长，我听说吃巧克力能让人心情变好，我包领，你要不要？其实我不太爱吃巧克力。哦，这样啊。那你要不要出去散散心啊？我感觉心情最有用了。我每次心情不好或者训练受创的时候，我就会出去逛吃逛吃，然后我的心情就会特别的好了。怎么样，学长，你要不要试试？你就这么关心我快不快乐呀？当然，学长，你就是心里的事儿太多了，想那么多干嘛？
人嘛，就是要向着阳光奔跑。我要有你这个心态，那就好了。小小，你跑这么快，确定你可以吗？没事吧？谢谢你啊，学长，你又救了我一次。这都是小事儿。如果你真的想为大家好，学会拒绝吧，或者只对一个人好。小小，嗯，以后我们一起健身吧。行，刚好我也要练体能。行，那一言为定。一言为定。对了，你去过白石公园吗？没有。那明天有空我们一起去吧。行。擦擦汗。我还是先去喝口水吧。去吧。或许他真的能带我向阳。哎呀，那家牛排店的牛排特别好吃，我们每个人要吃上三四份，一次吃个够。哎，苏小小呢？对啊，苏小小呢？我们实学社召集四大天王，社长请吃饭，他为什么迟到啊？你别看我呀，我也不知道，我起床就没看到他。应该是早起去游泳队训练了吧？给他打电话。跟谁说话呢？对不起，景熙小姐姐，请您给他打个电话。哦，他给我发消息了，他说今天有事儿，聚餐能不能改天？他有事儿？他有什么事儿啊？他能有什么事儿？哟，是什么大好事儿，让我们平时脸都懒得洗的苏小小敷起了面膜啊？不就脸太干了。你有问题。哪里问题？还装？我哪有这样啊，我这是养精蓄锐，以良好的状态迎接美好的每一天。能让他昨晚敷面膜的事儿，该不会是敷面膜？苏小小还有这么女人的时候呢？人家本来就是女孩啊，女孩敷个面膜打扮一下怎么了？打扮不太符合她的人设吧？她的宿舍里面不会有一堆化妆品？化妆品倒是没有，不过如果有人能送他，他应该能乐开花。景熙，如果我送你化妆品的话，你是不是开心死了？你想多了。你们俩吃吧，我没有胃口。哎，那。景熙小姐姐，我们走吧。补习。哎呀，搞忘了。怎么了，小小？有事吗？没事。走吧。你看，这边风景很漂亮。事情就是这样，我就说嘛，看这个湖怎么那么眼熟，原来这就是白石公园啊。哎，唤起了我惨痛的回忆。所以当时你掉进了水里，小偷没有跳进去。对啊，我也没料到那个小偷居然骗我跳水，
那你亏大了。可不是嘛，亏我当时跑了那么远，功劳全被沈西林给抢了。哎，我现在想想，这就是我坎坷的大学之路的开端啊。这不很精彩吗？以后想起来肯定会笑得很开心。学长，你现在能笑得开心，我就觉得值了，没白跳进水里。这样想想我还挺有用的，居家旅行必备苏小小。没错。学长，你现在心情好点了吗？小小，你就这么在意我的心情好不好啊？那当然了，做人嘛，就是要开心每一天，每天都要吃得饱，睡得好。或许我对所有人都太好了。学长，你不是一直都这样吗？对每个人都很好。可是我要学会只对一个人好。一个人还是人多点好，朋友多路好走嘛。没错。学长，你还记得这个徽章吗？徽章？我当然记得呀，这不是你一直……喂，大伟，受伤了，在医院。好，我马上到。笑笑，大伟给我来电话，球队有人受伤去医院了，我现在得马上过去。你一个人回去可以吗？当然可以了，学长，你先去忙吧。好。哎，记得到了学校给我发个信息啊。好，拜拜。清楚一件事儿，怎么那么难啊？上次聚餐你怎么没来啊？是不是约会去了？没有啊。没有？少骗我了，察言观色是我当导演的基本素养。我那只是跟学长去散散心，那只是报恩，不算约会。倒是你们聚餐怎么样啊？那家牛排好不好吃啊？你还敢说？都是你不来，沈西林也不去，搞得只有我和欧美两个人。哦，那你们两个人的约会怎么样啊？苏小小，瞅你啊你！哎，啊，对不起，飞天学长。哟，学妹，这么慌张，是不是看到学长我了？学长，你这话我都不知道该怎么接了。学长理解。学长现在要去食堂，一起啊。你刚刚说的学长啊。走吧，我们一起去食堂。好，走。你好，给女朋友挑几架油吗？哎，您手上拿的这个牌子就很受欢迎呢，色泽亮丽又不伤指甲，有27种颜色可以选，不知道你女朋友喜欢什么颜色呢？我不是有一瓶牛油果色的指甲油吗？她就特别喜欢。绿色。绿色，好。啊，这个就是绿色。那我先看看。沈西凌。我，你别说话。欧美大侦探推理的时刻到，你在美妆店手里拿着指甲油，蹊跷，难道是？我知道了，你有特殊癖好，你怎么是这种人呢？我不是。你不是？你不是你一个大男人出现在美妆店干嘛呀？结账。结账？你都结账了，你还说你不是？笑笑，怎么了？是不够吃吗？我想吃烤肉。那我去给你拍。哦，不用了，你们先吃，我自己去。学妹，要不要学长帮你？
打扰了。这学妹怎么还这么害羞啊？果然，只要你不尴尬，尴尬的就是我们。哎，对了，飞，你今天还去国外交流吗？这马上全大联赛了。今天我就不去了，我好好训练，准备比赛，再拿个冠军。国外交流，什么活动啊？哎，学妹，你有所不知，学校每年的这个时候都会选一名特优生去国外交流学习俩礼拜，而我们费天同学已经连续两年被选中了。这么厉害啊？那有什么要求啊？这个要求嘛，就比较苛刻，年级排名前三，还得有一项特长，是吧，老费？嗯，还有就是进行一次演讲，然后学校进行评选。年级前三，那我没戏了。什么没戏啊？我们在聊啊，去国外交流特约生的评选条件。他们要求年级前三，我没戏了。沈希凌可以啊，他成绩是可以，应该没有特长吧？他有啊。他脸拉的特长。小小，快吃吧，菜都凉了。哎，你不是去买烤肉了吗？怎么还是鸡腿啊？烤肉没有了，就只剩下几个鸡腿了。不过，我还是想吃烤肉。自从我们师学社召集了四大天王之后，啊，就一直没有接受到委托，所以，我决定扩大宣传，比如让景熙给我们拍拍短视频，让沈希凌给那些学习有问题的同学开开公开课呀，扩大一下服务范围。那我呢？发传单。为什么我只能发传单呀？你今天把我们叫来就是为这事儿啊？而且，景熙怎么还没来啊？社长。哎，你来了。他们是啊，这位是我们系的戴薇学姐，咱们学校每年晚会都是她主持的。哦。今天他有个事情想委托我们师学社。景熙，你不愧是我的女神，我们还正商量着怎么做宣传呢，你把行动结果都带过来了啊。你们好，我是师学社的社长，我叫欧美，这位呢是我们师学社的大侦探沈希凌啊，有什么疑难杂症尽管说出来。疑难杂症？鲁迅先生知道了都得被你气活过来。你们好，这是我的室友齐丽亚、李朵还有梁小夏，我们今天过来呢，是有件事情想委托你们。啊，可以啊，请讲。不好意思，这两位男生能回避一下吗？啊？什么意思啊？好，是这样的，昨天锦熙让我们来师学社说明情况，我没想到有男生在，所以……哦，不好意思啊，学姐，我这就让他们出去。我们里边请吧。你说到底是什么原因要把我们两个脑力担当给撵出来？他们应该是丢了什么东西，不想让我们知道那种。什么东西啊？私人物品。我还有东西要写，先去图书馆了。哦。私人物品。内衣被偷了？对，本来阳台上晾了五件内衣，突然间就消失了。什么时候丢的？就是昨天，我记得特别清楚，因为周三上午10点到12点是体育课。上课之前衣服都在阳台晾着，下课回来就都不见了。那其他的东西都没丢吗？没有，所以就感觉特别诡异，搞得我们心里都挺害怕的。居然有这种变态的行为。你们放心，我们师学社一定尽最大的努力把他抓住，绝不能让他逍遥法外。学姐，能不能麻烦你们说一下内衣的款式，我做个记录。我的一共是两件，一件红色，一件深蓝色。我的那件是浅紫色的，我的是白色的，不过穿的比较久了，可能有点黄。我的是白底黑点的。昨天上午10点到12点，你们都要上体育课，所以可以互相做不在场证明，对吧？嗯。梁小夏昨天身体不舒服，体育课请假了。是，但是我也不在宿舍，我去图书馆自习了。那你去图书馆这件事儿，有人可以证明吗？没有。哎呀，不可能的，他的内衣也丢了，是吧，小夏？我知道的，学姐，我就是例行公事问一下。嗯，那大概情况我们已经了解清楚了，你们可以先回去了，回头我们再去你们宿舍看一下。放心吧，居然有人敢偷女生内衣，我们一定把他揪住。谢谢学妹啊，不过这件事情希望你们不要太声张，毕竟挺不好意思的。放心，都是女生，我们懂的。嗯，那麻烦你们了。嗯。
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快说快说。就是丢了点东西。什么嘛，搞得神神秘秘的。就是因为不想被你用这种猎奇的心态去对待，人家才不肯告诉你的。我都知道了，私人物品嘛。你怎么知道是内衣啊？啊，内衣！我们学校出了内衣贼。你不是已经知道了吗？现在事情还没弄清楚呢，管好你的嘴。哦，我知道了，毕竟也关乎到我们视学社的声誉嘛。嗯，那这回就靠你们两个喽。放心吧，视学社不仅有神探沈，还有我神探素，还有我神探欧美。哎，就算了吧，林夕，走吧。走。没有我招你们过来，哪有你们神探苏、神探沈，只有我神探欧美，好吧？你有什么发现吗，神探苏？还没什么线索呢，这个时候要是沈西凌能进来就好了。沈西凌，他跟个搜证犬一样，只要一进来扫上一眼，就能把事情的前因后果分析得头头是道。看来沈西凌在你心中的地位有所提高嘛。我可从来没有否认过他学霸和神探的身份啊。怎么样，有没有什么线索啊？我们去其他几个宿舍都问过了，他们没有丢失任何东西。你们宿舍我们也已经检查过了，门锁基本上没有问题，而且这是在四楼，基本上可以排除从阳台进来的可能性。如果要进，那就一定是从宿舍的正门进来的。看来还需要再深入调查一下。阿丽让我给你的，谢谢。贝贝，你可真幸福啊。就是，要不你就答应人家吧，人家追你那么久。哎呀，别闹了，让人家看笑话。小夏，这份烧仙草给你，你辛苦了。不用不用，我吃过了。你不吃吗？是不是身体还不舒服啊？没有，我就是吃的有点多。啊，正好我也不饿，这两份就给你们吧。谢谢谢谢。这家烧仙草特别好吃。哦，对了，前两天我父母给我们寄了点吃的，我分给你们。这两袋你们就拿回宿舍，大家一起分一下吧。谢谢学姐，学姐你太客气了。谢谢。那件事情就麻烦你们了，一定要帮我调查清楚。嗯嗯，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。嗨，哎，你回来了。看，我刚在学姐那儿薅的零食，要不要尝尝？谢谢啊，不过我不怎么吃零食。嗯，小小，我最近在减肥。你也不吃？不吃。真的不吃？不吃。嗯，不吃就算了，反正我放在这儿了，你们爱吃不吃啊，我走了。哇，学姐给的烧仙草也太好吃了吧。锦溪，你看他们宿舍多好啊，有好吃的就大家一起分享，哪像咱们宿舍。咱们宿舍也挺好的，至少没丢东西嘛。咱们宿舍有什么东西好丢的，你看他们那些衣服多好看啊，挂在那儿，你别说是偷衣贼了，连我都想要。你一个天天穿运动内衣的女汉子，怎么也想试试那种蕾丝小内衣啦？哎呦，我就是觉得好看，我又没说要穿。是吗？嗯，你要是想试试的话，我可以考虑陪你去买的吗？哎呀，算了，那种款式不适合我。那适合内衣贼吗？你说那个内衣大盗到底是怎么进入女生宿舍的？我知道，话说二号宿舍楼的宿管阿姨人称火眼仗，是目光如炬，眸若鸡，要想从她的眼睛里进去根本不可能。想要进入宿舍就只有一
一个办法，爬上楼。谁知道在几楼啊？哇，这么高！这么高，谁爬得上去啊？他可以。你这么看好他的武力值？我的意思是，既然是欧美提出来的，那他就可以。如果经过专业的训练，我也爬不上去啊。我试试。对不起啊，我不是故意坐你脸上的，生死现场啊！小小的行动力太强。出了点意外很正常吧？不要太在意。这么看来，爬墙是行不通了。有没有可能是一个男生啊从正门溜进去，然后把女生宿舍的门给撬开？你认为从火眼张的眼皮底下溜进去的几率是多少？是零。魔高一尺，道高一丈嘛。啊，不是，事在人为，没有什么事情是做不到。那我们试试。试试。回来啦！啊，哎呦，怎么了？哎呀，啊，我不舒服。哪不舒服呀？头疼。我也特别疼。不行了，哎，那这样，我叫两个同学送你去医务室吧。不用了，阿姨。我要不去里面坐也行，我给你倒点热水来。你呀，你就是老不吃饭，那胃能受得了？你先坐我这儿啊，我给你倒点水去。哎呦呦，怎么了？特别难受，你说我是不是要瞎说什么呀？我看你这挺严重的，我赶紧给医务室打电话啊。啊，有阿姨在呢，别怕。跟我来。看你，怪你不穿裙子，被发现了吧？这已经是我最大极限了。就你们俩的。不像话！哎，你呀你呀啊！我跟你说过多少回了，你不要这样。阿姨，你听我给你解释嘛。解什么解释？我在振云当了多少年宿管了，什么情况没见过？像你们这样还是头一次，跑到宿舍里来鬼混。还有你，不疼了？打掩护是吧？你知不知道你这样会害了你的朋友啊？阿姨，其实我们是师学社的，配合学校调查案件的。少跟我在这胡扯！有什么案件让你们调查呀？赶紧老实交代啊，要不然我叫保卫处把你们带走。看什么看？继续交代。阿姨，我们真是来调查的。姐，我们真的是来调查事情的。有同学反映，在二号宿舍楼看到男生身影，所以我们就想做个实验，看看男生到底能不能混进女生宿舍。不可能！不可能！不可能！我们现在已经确认了，在阿姨、在姐的火眼金睛之下，没有一只公苍蝇可以飞进来。哎，相信你们这一回啊！下次别再出幺蛾子了。我们错了。态度还不错，赶快回去吧，把人换下来，让你妈看见了成什么样子。你是不是叫姐？
我就说这个办法肯定不行。你能不能别说风凉话了？那我先走了。啊，你干嘛去啊？我还有别的解题思路。哎，沈清凌，你去哪儿？回家。给你们买了饮料。不过我不得不说，二号楼在阿姨的看管之下，已经达到了国家一级的安保标准，而且阿姨还有一个小本本。哦，那个本子啊，你看清楚上面写什么了吗？那个本子上面记的都是宿舍女生的名字，而且每个女生名字后面都跟着数量不等的男生名字，估计是他们的追求者吧。哎呀，阿姨不甘于己，可惜了。这不是天然的人物关系图吗？我好想看一下。这么说，可疑的对象想要进入楼层，肯定会被阿姨重点关注。这样的话，外面的人根本进不来。那难道是楼里的人？可是楼里都是女孩，干嘛脱别人内衣啊？那肯定是外面的人干的。外面的范围那么广，这不是大海捞针吗？怎么找啊？要不然我们就买点内衣挂起来，引蛇出洞。哇，小小，你现在也不嫌这种款式娘了？这些都是鱼饵，我怎么会嫌弃鱼饵娘啊？那你怎么买那么多呀？还都是你的尺码。哎呀，反正都是欧美学长收的工费，多买一些嘛。万一人家偷衣贼也是挑款式的呢。好有道理。那这偷衣贼挑剩下的，是不是就都进你的衣柜啦？行吗？哎呦，反正不穿也是浪费。行，浪费可耻。嗯，那我们回去就试试。试试就试试，不如趁现在。你这也太说风就是雨了吧。在这儿被别人看到了怎么办？等着，我去帮你把窗帘拉上。反正现在也没人，一会儿也不会有人过来。小小，完了，锦溪，我是不是被他看光了？也还好吧，也就到这儿，都到这儿了。这儿我也不知道，我刚也没看清楚。怎么办呀？以后还怎么见面呀？哎呀，太尴尬了。你干嘛不进来啊？在门口站着干什么呢？走。哎，买回来了，你们速度够快的呀，赶紧挂起来吧。挂？挂失学社啊？当然是挂在女生宿舍了，对吧，沈希林？哦，你们想用内衣引出内衣贼？对呀，大神不愧是大神，一下就猜到了我的用意。怎么样，这招不错吧？想法不错，只怕是引不出内衣贼。嗯，为什么？这件事情已经有些人知道了，这个时候内衣贼不会轻举妄动，更何况梁小夏对这些内衣不会有兴趣。啊？什么？梁小夏？他为什么会对内衣感兴趣啊？我去了一趟图书馆，梁小夏说他去图书馆那天正是图书馆因为盘点书目全馆闭馆的一天。那梁小夏在说谎啊？为什么？目前看来他的嫌疑最大。他偷寝室的内衣，这不可能。为什么不可能？他又不是变态。除非他们之间有矛盾，可是他们宿舍看起来关系很好啊。对啊，他们还互相送东西呢。哎，一看你们就不看宫斗剧，宫斗剧里那些贵人呢，送的水果糕点都是有毒的。你一个大老爷们儿看什么宫斗剧啊？谁规定男人不能看宫斗剧的？而且宫斗剧十分具有参考价值，说不定是梁小夏嫉妒他们。你无凭无据的，别胡说八道了。既然没有证据，那就找出证据。是不是发生了什么我不知道的事情？你管太多了。夏夏，戴薇学姐。这么巧啊！是啊，好巧啊！
那些事情调查的怎么样了？我正有事要问你呢，学姐，最近你们宿舍关系怎么样？有没有闹什么小别扭？没有啊，为什么这么问？我们查到梁小夏那天不可能去图书馆，因为那天图书馆闭馆。真的吗？嗯。学姐，你们一个宿舍的应该互相了解，你觉得小夏学姐她有没有什么动机？小夏，她虽然性格内向，家境不好，但是以我对她的了解，她绝对不可能做这样的事。就算是说谎，应该也有苦衷吧。希望你们还不要误会她，还是往别的地方调查吧。我明白了，学姐，你人真好。那我先去上课了。那个，要不我们去？对不起，啊，刚刚的事我很抱歉。如果需要我负责的话，我也打住，千万别，不需要。那个，能不能不要再提这件事了？太尴尬了。尴尬也要提，不能把这件事情当作没发生过。那要不这样，之前我坐你脸上了，然后这次你又，哎呀，咱俩两两相抵了，以后谁也不许追究谁。苏小小，你这什么逻辑？你管我什么逻辑啊！反正我已经接受你的道歉了，以后什么都不许提啊。小小学妹，西陵，你们怎么在这儿啊？我们准备去上化学课呢。学长，你手臂怎么了？哦，我打球的时候拉伤了，没事儿。拉伤了？那可不是小事啊！我有一套康复训练，有机会的话我带你做。好啊，苏小小，再不走迟到了。学长，那我先走了。好。你呀，这小脑瓜里就知道想着吃的。你不是说你们教练最近让你少吃点吗？你呀，要控制体重，你知不知道？哎，等等，怎么了？对面有人偷拍。哪儿？别看，第四层左手第三个窗户。他好像是在偷窥女生宿舍。会不会就是那个内衣贼啊？他看的方向好像就是四楼，走，抓人去。哎，干什么？你好，我是二号宿舍楼的景熙。我们宿管阿姨让我给您带句话。哎，怎么是你？当然是我了，这是我的宿舍。哎，那一贼是你？怎么会是我嘛？我们视觉社只破案不作案。那你拿这个相机在这咔咔咔咔什么呀？你不是在偷拍女生宿舍吗？什么啊？走了。你怎么回事嘛？怎么会突然来男生宿舍呀？还不是因为你。我在对面看到有个猥琐男拿着相机在偷拍女生宿舍，还以为是内衣贼呢，就赶紧过来抓人了。怎么可能会是我？我这张人畜无害的脸，不排除这种可能，说不定真是你呢。哎，不要乱想啊。小小学妹，你怎么在这儿啊？干嘛？这是男生宿舍，不该看的别看。你怎么回事啊？居然跑男生宿舍来了？不好意思，是我没拦住他。不好意思，我们现在马上把他领走。你们谈恋爱去外面谈，闯到男生宿舍算怎么回事嘛？哎哎，不能乱看，走啊走啊走啊，快走，走了。啊，还看还看，转过来看看也行。说话，什么情况？为什么偷窥女生宿舍？没有偷窥，那些照片就是证据。谁知道你拍照是什么动机啊？你们之前不是说戴维、梁小夏他们宿舍有矛盾吗？通过我最近的观察，发现他们宿舍真的不和。有矛盾？怎么证明？这些照片就是证明。这些照片也看不出来什么呀？你难道看不出来，其他三个是在针对梁小夏吗？这梁小夏也就蹲在地上，也说明不了什么。
梁小夏在哭，其他三个却无动于衷。而且，通过我大侦探欧美的调查，发现整个宿舍只欺负他一个人。我不是故意的。算了算了，反正都是梁小夏的，我们走吧走吧。我当时还在好奇啊，他们两个怎么不捡快递呢？后来我才发现，原来那个快递是梁小夏的。我能站起来说，起来吧。而且阿拉丁还去安慰梁小夏，他们两个人的关系不一般。阿拉丁和梁小夏？没错，我记着你们跟我说过，阿拉丁是戴威的追求者吧？是啊，我的确记得阿拉丁还给戴威买过烧仙草。可他怎么又和梁小夏扯到一起了？所以我推断他们俩因为阿拉丁而决裂。戴威联合宿舍其他女生一起排挤梁小夏，女生宿舍堪比宫斗大戏，好复杂。可是这和内衣事件有什么关系啊？暂时还没法把两件事情关联在一起，也许阿拉丁知道答案。他们宿舍的事，我也不清楚。那梁小夏的包裹被丢出去的事儿，你总知道吧？我们都看见了，那天你在。这件事儿，小夏，你怎么了？这些萝卜干，是我妈做的，专门寄过来分给同学们吃的，可惜了。哇，好好吃啊。景熙，喂，景熙，怎么了？小小，戴威他们找到了梁小夏偷内衣的证据，他正在被教导主任训话呢。走吧。